你怎么加三儿啊？你欠我的500块钱什么时候还？我前两天刷到了这个号称是社恐人的专属嘴替，叫香肠嘴娃娃。我准备送给我那冤种闺蜜当生日礼物，以她的审美肯定会很喜欢。她可以演唱五首歌曲，根据你按动的快慢，她会唱出不同的感觉。你 emo 的时候可以和她互动演奏，一定会被她搞怪的表情逗笑。短按娃娃左手可以切换歌曲，长按左手她就可以唱哆来咪的音阶啦。可以啊，还能继续往上唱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唱多高的音。再次长按切换音效模式，感觉很适合恶搞和整蛊啊，最佳损友非你莫属了。长按娃娃的右手就可以录音啦，简直是爱人的福音。你可以录制祝福、表白或者恶搞的录音，你平时说不出口的话，就让你的嘴替帮你说吧。你怎么加三儿啊？插队没素质！你欠我的500块钱什么时候还？左右手一起按，可以删除录音。小学生可能觉着幼稚，大学生刚刚好。有四种丑萌的小动物可选，我觉着这种整蛊的玩具越丑越有意思。今天香肠嘴娃娃就成了我的嘴替。